欢迎来到 TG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清朗后六位顶流现状，王一博电影不断，朱一龙新剧将上，笑战神隐。清朗后六位顶流现状，龚俊网剧戏约不断，易烊千玺获主流认可，引言。2021年可谓是魔幻的一年，不少人气大的明星在这一年都纷纷倒塌，有的被抓，有的被封杀，还有一些人气大不如从前。流量大难免就会管理不好粉丝们的行为，也因此清朗行动主要打击的就是宣传流量化。从9月起，不少主流平台都实行了去流量化，各大卫视的娱乐综艺节目也纷纷被约谈整改，首当其冲的就是湖南卫视和浙江卫视。当然，曾经的顶流们也在这一场大型的清朗行动中受到了冲击和影响，妄想通过粉丝群体庞大达到很高的地位是不太可能了。于是，不少顶流明星也准备了开始转型，也有的明星在清朗的过程中，资源受到了很大的影响，并不是很顺利。一、王一博。王一博作为乐华娱乐旗下的艺人，早年在韩国作为练习生出道，随后成为男团成员。奈何这支团队出道就遇上了限韩令，男团之路并不通畅。随后王一博就作为了嘉宾主持加入了天天向上，一主持就是五年，直到2021年清朗行动，因为没有主持人证，从而离开。天天向上给了王一博刷脸的机会，而真正让他爆火的是网剧《陈情令》，因为这部剧让王一博的资源得到了飞升，光在2020年就一下子签约了几十个代言，还接到了多部电视剧的邀约。可以说，清朗行动除了对王一博在《天天向上》的主持位有影响之外，几乎没有什么影响到他，反而让他有更多的时间转战电影圈。目前跟梁朝伟拍摄的《无名》即将杀青之外，接下来还有二部电影也已经签约了。从背后投资的公司巨头来看，王一博未来的路只会越走越稳。二、朱一龙。朱一龙作为科班出身的实力派演员，虽然前期籍籍无名，跑了近十年的龙套，但随着《镇魂》的大火，这位低调的演员也被大众所发现。在2018年之后，朱一龙的各方面资源也得到了很大的提升。他没有像很多刚爆火的小生一样参加很多综艺，反而基本不参加综艺节目的录制，即使在时尚圈也有所涉足，但本人似乎也并不过分追求。哪怕在 LV 大秀上出现了争议，但是更多的网友相信他本人不是一个爱出风头的人，更倾向于其中存在误会。如今在清朗行动下，朱一龙整体资源都没有受到影响，反而接到更多主旋律的邀约，电影电视剧也是全面开花，这恐怕与他本身就是科班出身离不开关系。接下来贾玲和黄渤的新电影会上映，随后还会进入新的剧组拍戏，该剧也是一个非常好的班底。由此可见，清朗行动对于科班出身的演员没有丝毫影响，哪怕他是个大流量。三、肖战。肖战这两年可谓是一波三折，虽然他的流量是国内当之无愧的顶级，但所受到的争议也是顶级的，人红是非多用在他的身上是最为贴切的。如果在别的流量身上还能看得到娱乐圈抱团的身影，那么肖战无疑是娱乐圈的一座孤岛。肖战在爆红后的第一年，资源肉眼可见的上涨，很多的好资源都倾斜于他，但是随着2020年争议事件的发生，导致肖战商业价值一落千丈。虽然最终该事件得到平息，2021年的肖战在商业价值上重新登顶，在同期小生还在为大使的头衔努力的时候，他已经拿了三个奢牌代言，但肖战的影视资源无疑是同期小生里是最差的。不光拍的剧迟迟未能播出，连难得出来拍的古装剧也是鹅厂给的网剧，与其他流量给的剧没什么区别。除此之外，电影邀约、正剧邀约更是没有任何大制作的消息传出。在其他小生已经接连接下三至四部电影资源时，肖战的电影资源停留在《诛仙》，电视剧资源停留在网剧，努力磨练的演技却没有作品能够去表现，实在遗憾。不过，
有网友爆料，肖战近日已经签订了一部正剧班底，于一月底进组，横跨20年的创业爱情类型，有点类似正午阳光鸡毛飞上天。消息还未得到证实，毕竟肖战自2021年开始，所有的行程都极其保密，半点风声都没有，太过神秘。四、蔡徐坤。蔡徐坤作为爱豆男团出身的艺人，从一开始的定位就是舞台表演，所以即使在蔡徐坤人气最高的时候，有剧组邀约，他也从未想过要去拍戏。虽然坚持自己的舞台梦想没有错，但从自身发展上来讲，的确就少了一条可发展的路。不过，蔡徐坤在音乐上的造诣相比于同期的其他小生要强很多，也是目前唱跳歌手里鲜少认真做音乐的制作人了。毕竟这几年选秀节目频出，很多偶像明星在舞台上说着自己有着怎样的梦想，但是真正出道了，却没有几个能够真正坚持做音乐的。基本上在有了名气之后，就开始转型拍网剧，说到底，都是为了赚钱。尽管蔡徐坤在《清朗行动》刚开始，差点被当了出头鸟，歌曲提前售卖引发了不小的争议，但好在最后都完美的得到了解决。如今的蔡徐坤一心将工作重心放在了音乐上，连综艺也基本很少参加了。虽然《清朗行动》导致很多偶像明星失去了表演舞台，但是对于真正有实力的人来说，只不过是一个优胜劣汰的过程罢了。即使如今舞台减少，相信蔡徐坤终究还是会以专业的身份回归到舞台上的。五、易烊千玺。易烊千玺少年成名，因为 TFBOYS 团体的出名，让他也很早就变成了流量明星。但是不同于其他两位成员，易烊千玺从组团开始就一直深受黑粉的攻击和非议。小时候长得不如其他两位秀气，也因此一开始的人气并不高。随着时间的累积，易烊千玺尝试演了很多角色，最终在《少年的你》《长安十二时辰》的作品下累积了自己的口碑。也因此，在高考的时候，毫不犹豫选择了中央戏剧学院学习表演。不得不说，他的这个选择十足是个明智的选择。相比于音乐舞台的局限性，电视剧电影更有无限的可能性。如今易烊千玺已经累积了多部口碑高票房作品，他无疑是大流量转型实力派的典范。在《清朗行动》下完全不受影响，还受到主流平台的追捧，不仅是因为科班出身，更是因为从小看到大几乎没有什么黑料，且如今有实际在手，成绩可以代表一切，也将会是《清朗行动》下最容易吃红利的人，期待奇迹的上映。六、龚俊。龚俊是因为2021年单改剧爆火的流量，但他的流量其实并未达到顶流级别，顶多算是个大流量。经过前同事争议事件之后，龚俊的流量虽未能达到王一博、肖战等顶流级别，但是他的流量也算是其他所谓流量小生中比较实打实的流量了。龚俊本身也是有学历在手，除了一些黑粉嘲笑其颜值的尬黑之外，很少有其他致命的缺点，而且其流量并未形成一定的大规模，因此《清朗行动》对于他的影响还是非常少的。而且龚俊目前也是戏约不断，且基本就是在网剧领域徘徊，而《清朗行动》所辐射的都是上星电视剧以及大型晚会主流活动等，原本领域就没有太多交集，所以《清朗》对于龚俊而言并没有什么影响，安心拍网剧即可，上星的机会以后可以慢慢积累实力之后自会有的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